大卫从小便听过那座失落城市的传说，据说这座城市隐藏在无尽的沙漠深处，拥有无与伦比的魔法与宝藏。但自从数百年前那场灾难后，它便消失得无影无踪。无数冒险者和探险队曾试图寻找，但每一个进入沙漠的人都未曾返回。而大卫作为一名年轻的魔法学徒，一直渴望有一天能揭开这个谜团。他的师傅，一位年迈且沉默的魔法师，总是对这个话题闭口不谈，仿佛那座城市是某种禁忌。直到有一天，大卫终于发现了一本破旧的书籍，里面记载着关于失落之城的古老符文。这本书的封面上赫然刻着那座城市的名字艾尔维斯，并且书页中隐约透露出城市所在的方位。这是我找到的唯一线索，大卫对自己说。他决定踏上寻找艾尔维斯的冒险，无论这条路多么危险。翌日，大卫告别了师傅，带上了必要的魔法道具和钱粮，踏上了沙漠的旅程。沙漠的烈日让他感到疲惫不堪，但他心中的决心比任何困难都要坚定。他知道，只有解开这个谜团，才能找到自己存在的真正意义。经过数日的跋涉，大卫发现一个奇怪的现象：沙漠中有一条隐形的路，这条路仿佛是由某种古老的魔法所创造的。每当他走过特定的地方，地面上的沙子便会自动移开，露出一条狭窄的小径。这条小径的两侧长满了奇异的植物，散发着微弱的光芒。这就是魔法的力量。他不禁低声自语，心中的好奇心被这一奇景点燃。小径延伸向前，直到他走到一处隐蔽的山谷。山谷中央竟然有一座被沙土掩埋的古老城市的残骸。这里空气中仿佛充满了某种神秘的能量，甚至能感觉到周围的每一粒沙子都在低语。大卫心跳加速，感觉自己即将触及一个古老的秘密。他小心翼翼地走进这座城市的遗址，周围的建筑看起来被无数年风沙侵蚀，已经残破不堪，隐约可见一些魔法符文和浮雕，这些都记录着古代文明的智慧。正当他深入探索时，一个不速之客出现了。从城市废墟中，一个身穿破旧盔甲的幽灵突然出现，他的眼睛燃烧着一样的光芒，手中握着一把锈蚀的剑。你不该来这里。幽灵的声音沙哑且冷，列这座城市的秘密是不容轻易打扰的。大卫毫不畏惧，他踏前一步，挺起胸膛。我来寻找埃尔维斯的遗产，寻求智慧与力量。我不会离开。幽灵似乎对大卫的决心有所触动。静默片刻后，语气变得柔和了一些。你真的是来寻求智慧，还是为了贪婪与力量？埃尔维斯的遗产，只有心纯的人才能够理解。我只想了解真相，大卫坦然道。幽灵的眼中闪过一丝疑虑，最终他放下了剑，语重心长地说：那么你必须通过3道考验，若你通过，你将得到阿尔维斯的智慧，但若失败，将永远被困于此地。大卫毫不犹豫。我愿意第1道考验是勇气。大卫被带到一个充满火焰的洞窟中，四周的火焰猛烈而炙热，将他的每一寸皮肤都灼烧得生疼。要通过这道考验，他必须走过这片火海，找到出口。然而，正当他每走一步，火焰便会更加旺盛，仿佛在试图吞噬他。大卫闭上眼睛，深吸一口气，依靠着内心的勇气，缓慢而坚定地向前走。每走一步，他都能感受到自己的心跳和火焰的震动，但他没有停下脚步。最终，他成功穿越了火海，来到了洞窟的出口。第2道考验是智慧。大卫进入了一间充满古老书籍的图书馆，这些书籍中记录着无数难解的魔法公式和谜语。他必须解开这些谜语，才能获得下一道考验的提示。在无数的书本中，他发现了一本封面刻着符文的书籍，书中有一个难解的谜语，关于艾尔维斯的起源和那场灾难。大卫闭上眼睛，沉思片刻，解开了谜语的答案。随着谜语的解开，书籍发出了光芒，给予了他通往第3道考验的指引。第3道考验是星星。
幽灵带领大卫来到一个空无一物的巨大广场，在广场中央有一颗闪闪发光的水晶，象征着艾尔维斯的智慧与力量。幽灵告诉他，这颗水晶拥有无穷的力量，但若你心中有贪念，这力量将会毁掉你。大卫站在水晶前，深吸一口气，心中平静如水。他知道，真正的力量不是支配他人，而是控制自己。他闭上眼睛，放下所有欲望，选择了放手。随着他放手的瞬间，水晶的光芒爆发，整座城市的古老魔法再次苏醒。大卫感受到一股强大的力量流过全身，但他没有迷失在这股力量中，而是将它化作智慧，将艾尔维斯的秘密传承下去。当他回到师傅那里时，他已经不再是那个单纯的学徒，而是一位真正的魔法师。大卫微笑着对师傅说：“我找到了答案，而这才是他梦想的真正意义。”